律师，请问您回国是出于什么原因呢？回答一下吧。听说您回国接的第一个案子就是要告红叶集团，是真的吗？江律师。 你助学贷的申请时间早就过了，不要再来找我了。你是真哑巴还是不爱说话？啊，小哑巴，法学系第1名，不会说话，叫声姐姐。 大学4年的学费、生活费我全包。这样算了。这意思。拿着。江律师，您对“律政男神”这个标签怎么看？江野，你真的变成了我曾经希望你成为的样子。江律师。 关于4名村污染地改造案，有愿意提供证词的村民疑似受到不明人员威胁，请问您的律所是否有能力为潜在证人提供切实有效的安全保障？在回答之前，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在案件尚未正式进入司法程序之前，作为记者，刻意引导潜在证人放大、紧张负面情绪，是否符合新闻行业的伦理道德？又是否会影响到证人的进一步取证？这是履行媒体监督职责，为弱势群体发声。如果有疑问的话，建议你去查《刑事诉讼法》的62至67条，而不是在这公共场合引导证人暴露自身风险。4名村的听证会还有6天就要开始了，你有没有准备什么吗？ 需要准备的我都准备好了，不需要准备的我也准备好了。有什么问题等会儿发布会上再问，大家现在跟我过来。赵媛姐，你也没事吧？没事。你和江律师认识？不认识啊。 我怎么可能和他认识？你先回去吧。啊，江律师，请给我5分钟时间。金记者，还真是够拼的。你说。 您刚刚提到不该准备的东西，可否给我一个独家报道跟进呢？又或者说，你是否愿意谈谈，人怎么从一个哑巴蜕变成能言善辩的律师？金记者想要独家，哪怕是牺牲现在所有的一切也愿意。我只知道，有些事情比饭碗重要。 怕就别做，做了就别怕。江律师听说过吗？绝月公寓，今晚10点。这算什么？金记者不是想要独家吗？来我房间，我慢慢讲。
看看，啊，这就是你的功劳啊！30万的缺口，今天晚上你要不拿下这单的话，明天打你就给我滚蛋！我不想见你。哎，您这车救不您命吧？你少跟我俩打岔。哎，那边的副总李威是不是你大学的校友啊？你看你能不能想想办法跟他拉了关系？万一这个事儿能成了呢？刘总要是看见咱们就这个阵仗去谈上百万的合同，会不会觉得特别接地气啊？我自己去还说不定。算了，你当我没说。不是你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是，我自己去，说不定还能挽回一下咱们小破站最后的颜面呢。穿什么呀？啊，不是你骂谁呢你啊？进。老板，红叶集团刘总饭局邀约，今晚8点，锦江饭店。他说想跟您聊聊四明村合作事情。推掉。还有，他还说江城名声在线的人也会去，想当面给你赔罪。刘总这人风评不太好，经常在饭局上灌女宾酒，而且备车。是。哎，怎么一收到这个小戒指这么大反应？什么情况？刘总，你有客人找您。进。哟，这不是咱们美院的院花金大美女吗？4年不见，差点没认出来啊！怎么穿的这么廉价？那个，哎，廉价好啊，廉价才能显出我们报社平时就是这么低调啊。李总，认识啊？何止认识，金大小姐当年可是我们院的风云人物。开保时捷上学，拎了包抵普通人1年的工资，周末啊飞巴黎开展，是吧，张岩？是啊，有时候教课还去呢。你看我这记性，我都忘了金家4年前就世事无常吗？听说你爸当年是被合伙人给坑了。要我说啊，赵远，要是你当年肯低个头，我们姐妹几个也会帮你的。你现在帮我也行，正好我今天是来找刘总谈合作的。哎，对，我们金记者现在非常的踏实，就连四明村的专题报道都是他一个人自己做的。四明村，我想起来了，你昨天不是去采访江晋野江大律师？刘总，您不知道，金昭元当时在我们院可是出了名的慈善家，专门资助小帅哥。对付这种律政男神，那花招可多了。不过话说回来啊，昭元，你现在身上还背着几百万的债吧？真可怜。来，这个菜可不便宜，多吃点。谢谢李总心疼我。正好啊，服务员，把你们这招牌菜都上一遍，记李总账上。难得江律师大驾光临啊！今天这顿饭，我也算是尽地主之谊。想想江律师回国之后，我们还没好好聚过呢。
刘总太客气了。江律师，久仰大名，我是红叶的李薇，你也可以叫我 Vivi。幸会啊。张律师啊，我可是听过你办过的大案子、大场面，咱们江庄走出去的，就说你有出息。哈哈哈。刘总太过奖了。四明村那点事儿，觉得没什么必要闹到法庭上去。那块被金氏污染过的地，我们想先安顿好村民，然后再拿过来开发，地尽其用，哈哈，也算是善举吧。哈哈哈，咱们都是明白人，如果江律师愿意，红叶的法务顾问随时给你留着为止。刘总的好意我心里。这村民是因为没了家又没挨治费，所以才委托的我。你说人都委托我了，我总得对得起这份信任吧？理解，理解。我只是怕江律被人拿当枪用，这闹到最后啊，对大家都不好啊。尤其是有些记者啊，挖新闻，心情可以理解，但法务这块嘛，还是得关注一下。这刘总说的太对了，小金呐，赶快敬江律师一杯酒。昨日采访的时候有何冒犯的话，给您赔个不是啊。江律，我敬你。看看看看，还是小金明白事儿啊啊！招人啊，是不是诚意不太高？要不给江律鞠一个？金小姐不知道我不喝酒吗？另外，如果道歉有用的话，我应该就不会坐在这儿了吧？还有啊，为了避免节外生枝，我们的那个合作还是终止掉吧，不然万一有人查红叶的广告预算影响了某些媒体的发声，这可怎么办啊？谢谢。江律，我还是敬你。我懂了，自己的狗长大了也是会咬人的。哎，小健，这干嘛呀？谁要给你过什么生日？滚啊！不敢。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啊，好像一条狗啊！你一句话你都说不清楚，你凭什么缠着我？滚！如果相遇，
蒋律师，您别生气，他这种人吧，哪种人？你又是哪种人啊？刘总，如果您想让村民无条件搬走的话，先过了重新检测这一关再说吧。还有，感谢您的邀约，我可能不太合适，毕竟我接这个案子也不是为了钱，失陪了。哎，姜律师，爸，我快坚持不住了。我说完，报告，难道很重要？你不想再让我嘴了？哎，当年的报告是假的，根本没有签钞票，开门啊！开门啊！我现在实名举报，4名村污染案的数据是造假的，和我父亲的工厂。快回来了！爸，谁要给你过什么生日？滚啊！一句话你都说不清楚，你凭什么缠着我啊？爸。买那么买那么一买那一家之业有探望子女的权利，另一方有协助的义务。行使探望权利的方式、时间由当事人协议。
民法典第1098条规定，收养人应当同时具备以下条件：The defendant is presumed innocent until proven guilty。真相无需宣泄，他需要有人为他挺身而出，为他发声。为什么又要走啊？江爷，对不起。是江静。你这声对不起，是跟现在的我说的，还是跟4年前那个跪在雨里的小哑巴说的呀？如果你看我不顺眼，我明天就可以办理离职。你知道的，我最擅长消失的干干净净。但是四明村的案子，你有资格重新启动检测。不管结果如何，我求你告诉我，我想知道真相。就姐姐，求人要有求人的样子啊！怎么求啊？姐姐是不是忘了当年怎么教我的呀？还需要我提醒你吗？江爷，别这样。别哪样啊？是别提你当年有多么高高在上，还是别让我教你怎么求人？没招了是吧？只会一走了之的吗？苏娜，有事吗？都多久没见了？想着来跟你喝几杯庆祝一下，毕竟我刚帮你谈下一个大项目。这位是金昭元，记者。记者？现在记者都这么拼吗？不过能追到这儿的记者，你是第一个。记者小姐，工作忙完了可以走了吧？苏小姐误会了，我不是来聊工作的。你说呢，宝贝儿？我们是来聊什么的？穿的太多了，让人家误会。这样顺眼多了。苏小姐既然这么关心，那你不妨说说，她胸口的那颗痣是圆的还是长的呀？你答不上来。那或者她喝多了以后喜欢有人哪里啊？金昭元，嘘，你真不要脸。苏小姐半夜穿着睡衣来男同事房间送酒，你又要脸到哪儿去呢？苏娜，帮我把门关上。江晋野，还什么禁欲律政男神？我看你们就是一对狗男女，以后别想让我投资你的律所。我喝多了喜欢有人哪儿啊？江爷，江爷，江爷，你弄疼我了。你是怎么变？变什么？变得这么能说了是吗？可能是4年前我在雨里
跪着对着宿舍门喊了227遍对不起之后，然后就会了。金昭远，这么多年，你哪怕有一次想起过我吗？当初学姐给的东西还不够，还有，学姐现在没有什么能教你的了。怎么，非要我还？这样可以吗？这样就算清楚。这样那我们就好好算算。等着。江景言，看看，这样对不对？我说了，不用还。我这个人不喜欢欠别人东西，这些钱，明天我就安排人打到你账户里。现在算完我欠你的了，该算我这份了。还有这个，你擅自闯入非法区域采集样本，多次违规操作，诱导证人提供证词。这些材料，我如果上诉的话，够你喝一碗的。你跟踪我。还有第二份，婚姻协议，签了的，这是你欠我的。我陪了你4年，我现在要你一天一天的还。或许有一天我也想尝尝那种把人给抛弃到底是什么滋味。江景言，你现在已经是大名鼎鼎的大律师了，前途一片光明，何必什么呀？何必跟一个养我这么多年又把我给抛弃的主人纠缠？尽灭前尘，燃尽余生。你怎么可能懂？现在选。金昭远，这个月的生活费怎么还没打呀？我跟刘太太他们打牌输了8万，你赶紧给我转10万过来，今天必须转。你是妈当的？我不管，你是金家的女儿，养我是天经地义的。你要是不给，我就去你们单位闹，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是个不孝女。你妈平时就这么管你要钱啊？怎么你羡慕啊？要不你认她当妈吧，夫妻分你一半。羡慕？那你签了她？怎么，几年不见，江大律师也玩上包养的游戏了？可惜，你手上的筹码够自高。我一个人下地狱就好了，要么你告我，我认；要么江律师需要什么服务，我随叫随到。
张媛姐，你回来时小心点。公司那帮人刚才又嚼舌根了，说你当年大小姐脾气，现在落魄了还想攀高枝，还说江律师根本看不上你。他们说的也没错。什么没错？张媛姐。行，我不和你说了。送孩子呢？老板，京招园的债务查清了，他替父亲扛了员工的遣散费担保，还有他收养了个孩子叫星星，说是当年村里因污染被遗弃的。这孩子不会讲话。星星，哎，小朋友，你看，那个小朋友他叫做星星，他很想跟你们两个做朋友，但是呢，他不会说话。你们愿意跟他做朋友吗？愿意。行，去吧啊。如果离别只是风的试探，轻易便在思啊，你在等我。江野，你的名字是谁给你起的？我爸说，野是原野的野，在贫瘠的土地也能长出东西。可后来他不在了，我就只剩这个名字了。不会只剩下名字的。为什么帮我？我爸说过，这世界上有很多东西比饭碗值钱，比如江野。本来给你铺好了一切，你为什么回来？老板，要不要上去？他不需要。老板，您最近对金小姐是不是有点太狠了？我看着都狠。他当年可比这狠10000倍。他现在得知道，我不是他那个轻易能推开的人。金昭元，你欠我的，慢慢还；我欠你的，也慢慢。哎呀，江野同学呀，你命可太好了，有贵人推荐，你呀被康奈尔大学法学院破格录取了，全额奖学金免学费，对方指定要你，条件只有一个，立刻报到。快撤！得了。来，大家尽兴啊！哈哈哈哈！告诉那个小记者，想签合同可以，今天晚上给他个机会。哎，干了！哎呀，这，哎，来。
刘总，我敬您。金记者还挺识趣的，不过我们这儿有个规矩，得会玩啊。哈哈哈。我记得我跟金大小姐当年可是从来都没有输过。今天要是赢了，这广告合同我们当场签。刘总赏脸，我奉陪到底。老板，刚才张总说想留您下次多唱几首歌，我看他对您还挺有意思的。明天行程安排了吗？发了。对了，刚才看到金小姐了，放着您这大佛不找，宁愿去陪刘总那帮人喝酒。在哪儿？三连输，金记者，这下没话说了吧？刚才说好的，请吧。来，我们给金记者鼓鼓掌。刘总，哟，又见面了。江律师啊，你怎么来这儿了？刘总又见了哈。坐坐坐。我刚才刚巧在楼上开会，然后听说您来了，我就下来打个招呼。你们这是在玩什么呀？江日，刚才说好的，三连输，挨个见。在座的各位男士啊，一个一个来，让我们看看金大记者的魅力是否依旧啊？来，再喝一个。哎呦，还不好意思了。金商人，如果今天江律满意的话，这广告合同我们立刻签。这是还要拉江继野下水？这是要拖我俩下水啊！小雅吧，你不是经常给这套文字模特吗？脱！哎呀，亲爱的，你还害羞呢？你再敢动他，我让你这辈子都说不出来话。求我放手啊！怎么求啊？金导演，挺狂啊！你爸公司的事还得我舅批示呢，到时候别来求我。不准碰他！谢谢，我自己想。
刘总，感谢啊，我很满意。这报刊的广告费还是我们律所包了，分2番，签3年。张律师，这怎么好意思啊？举手之劳而已。况且人间小姐表演的那么卖力，咱们如果不表示点什么，是不是显得咱们太不是人？哦，对，张律师说的对啊，我们今天正要签合同吗？刚才这不是跟大家搞一下气氛吗？既然刘总这么说的话，那我再抢刘总的单，是不是显得我太不是人了呀？金小姐，明天记得去红叶把约给签了。不过我有一个问题一直想问一下刘总，就是咱们红叶的人为什么一直拦着我的人不让进村子？张律师啊，这听证会马上就要开始了，刘总啊，您是一点都不着急啊？还有4年前金氏那个案子，表面上看是金建业畏罪跳楼，但是有问题的检测报告出自最先撤资的那几个股东。巧的是，这几个股东恰好跟咱红叶有一定的关系，所以啊，这污染是真，这污染源是什么呢？咱就不知道了。刘总，如果您想让村民搬走的话，还是先过了村民居委会组织法第24条这一关再说。至于您的邀约嘛，我回来也不是为了钱。对了，上周有人往我个人账户里打了一笔咨询费，数额还不小。刘总神通广大，您帮我查查是谁这么大方呗。我和金记者还有个专访，你们继续玩。江继野，到底怎么回事？江金也不是来签合同的，他是来救美的。律师最怕名声，我派个人跟着他们拍点东西，您觉得呢？我以为你爸当年是金建业替他顶包，他才躺在那儿喘气儿。你跟了我这么多年，没犯过错，可是你就有一个毛病，容易被人牵着走。刘总，金昭元天生在抢人光，你在他身边，光芒全在他身上。4年前在学校就是这样，你现在不一样了。你现在有人脉，有我，你比他强，不能让他翻盘。这次如果挡不住的话，你爸的病和名声，恐怕我也挨骂能住了。刘总放心，这一次不会了。江大律师，戏演完了，几年不见，演技见长。那你不应该好好谢谢我？是啊，英雄救美，是要好好谢。心深如烟思念，轨迹交织分缺。够了吗？
现在呢？我给不了你更多了。你可以的。签了婚姻协议。江律师刚刚说的吴远源，你给我一个独家，我考虑一下。哎呀，我今晚上手气可好了，你转给我，我加倍还给你。那3倍还给你。哎呀，我没问题的。哎，你这要去哪儿啊？欠我的钱呢？蔡律师，从今天开始，星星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每个月我会给你转3000块钱赡养费。法律规定的额度多了没有？你翅膀硬了是吧？我养你这么大，你养我？4年前我爸跳楼，你一个人在澳门赌场，后来金家破产了，你是把首饰都卖了，结果全拿来赌，1分钱都没还债。你老爸生日，最后3万块钱，输光了自己想办法。你可别骗我，最好里面有钱。哎，我来了，我来了。起来。酒局能挡酒 ，KTV 里能陪唱，现在还能当孩子妈？金小姐。这几年的技能点点的挺全啊！生活所迫嘛，不像江大律师，一路青云直上。真要是出了什么事，你觉得你能护得住他吗？靳昭远，我知道你想发，你爸那案子你查了4年，查到什么吗？你知道你现在最缺的是什么？缺我。所以，婚姻协议，江心野，你是不是觉得全世界就你最聪明啊？啊？你看，他都觉得我聪明，这是不是啊？怎么，江大律师想跟我们体会一下底层人的生活？对啊。算了，不想脏了我的高定皮鞋。走了。走了。拍得不错，李伟，你说江靖野是不是在耍我？刘总，他应该只是……应该？我不要他应该，我要我确定，他是不是以为我拿他没辙啊？李伟，你了解金朝野，你说他有什么优点？有骨气，不肯低头。优点？那是缺点。
不肯低头的人都摔死了。他爸就是这样的。人都安排了吗？5个村民，那晚再加5000。5个，5个够干什么？啊？再加10个。他江京也不是要当一个正义律师。李伟，你说我是不是太紧张了？刘总，您只是太在乎这片地了。太在乎这片地了，对，太在乎了。这块地我已经等了4年了。张媛姐，你快看手机，热搜上姜律师报的是你吗？我找曾静野。请问有预约吗？没有，你跟他说金昭媛找他。姜律师您好，这里有位叫金昭媛的女士找您，没有预约。金女士，姜律师说不认识你。你跟他说我是他客户。哦。姜律师，这位女士她说她是您的客户。哦。姜律师说，律所客户有专门的对接渠道，请问您是哪个案子的当事人？同学，我是他同学。姜律师，不好意思啊，又打扰您了。这位女士她说她是您的同学，姜律师说，美院同学太多了，不记得您是哪一位。学姐啊，当初在学校我叫他叫我学姐的。姜律师，他说她是您学姐，当年在学校您叫她学姐。那姜律师说，学姐可以在校友会上见。哈，金昭媛，未婚妻。姜律师，他说他叫金昭媛，她是您的未婚妻。金女士这边请，金女士这边请，姜律在会议室等您。真是未婚妻啊！Sorry。江静野，那些照片如果对你有影响，我可以解释。民法典第1098条规定，收养人应当同时具备以下条例：1、无子女或者只有1名子女；2、有抚养、教育、保护被收养人的能力；3、未患有医学上认定不应当收养子女的疾病；4、无不利于被收养人健康成长的犯罪记录；5、年满30周岁。金昭媛，请问你符合几条啊？姜律师功课做的真详细啊，看来网上这些照片也不是意外。还记得我给你的选择题吗？我的名誉损失费、潜在客户流失、品牌修复，这些都可是一笔不小的费用，总得有人赔。喂，张媛，有位姓姜的先生派人把债都还清了，妈就知道你有这个本事，看着他现在对你有兴趣，你多捞一点儿。妈看中个翡翠的镯子，你找他再借个10万，我
昨天就是这个律师事务所的江大律师，在金尊会所他包小姐，搁那儿亲，老张都拍着证据了，拍到证据了是吧？什么律师？嘴上说帮我们告开发商，背地里收黑心钱，同流合污。这他妈出来！跟你说别扔了，扔了，真是。退后3步，否则以妨碍公务报警。报警，以扰乱社会治安、诽谤罪立案。立案？他还敢立案？就是，我这不拍着你有金尊会所门口抱小姐的证据，你还敢立案？他就是假的，说当命不当命。你们这些律师就会拿我们村民当筹码，你们坑了我们多少次，心里没数吗？就是拉不大风耍。照片给我看。照片拍摄于昨晚9点47分，地点金尊会所。昨晚我的确在金尊会所，但是我在碧海厅与上市公司的3位领导正在开会，我这有会议记录呢。还有你，是叫阿强对吧？你父亲3年前因信了某位律师的承诺，带头签了同意搬迁，结果被吃了补偿款，到现在还在上诉。你怎么知道的？我知道你们被骗了很多次，被吃了补偿款，被口头承诺耗尽了信任，但是我不给你们承诺，我用证据。这是真的！去你妈的！什么证据？白天你当律师，晚上你抱小姐，你还跟我们说证据？我看你就是小白脸，没好心眼。对，小白脸老公，我这张照片拍的也太丑了吧！我腿有这么短吗？我腰有这么粗吗？还有这衣服，给我拍成拼夕夕款了都。大叔，你要造谣之前，你好歹打听打听啊！你知不知道我们要结婚了呀？这才叫楼好吗？昨晚我在会所开会到凌晨3点，出来的时候我那腿我都站麻了，我老公就过来，哎，他就这么扶了我一下，就这么扶了一下，被你们怎么着？造谣成什么？造谣成老小姐？老公，你说句话，你看他们呀！你不说是吧？你不说我听你说。叔叔伯伯，我老公平时熬夜查案子，熬得胃都出血了，住院了。那时候你们在哪儿啊？为了4明村的案子，1分钱律师费都没收，自己搭了10几万的检测费，你们知道吗？哎呀，算了，老公，我就说了，你就不该管这事儿。你说你付出这么多，图什么呀？热心市民交先生了都。老公，以后不管了，咱回家，大不了我养你，行不行？不行，是不是有媒体在？是不是有媒体在？媒体在是吧？来，我来问问大家，律师最重要的是什么？对，声誉，声誉是不是？那你看看一个个的造谣诽谤罪是吧？聚众扰乱社会治安罪，还有什么损害商业名誉罪？我老公时间损失费、精神损失费，还有我被盗成小姐的名誉损伤费，你说这加起来够立案了吧？是不是，陈助理？诉讼标的额的话，100万，够吧？不够咱们再加，你看行不行？100万，对。哎，刚才你叫的也挺欢的，你们看怎么样？不想我一起告啊？哎，别走啊，老公，你看看他们呀！小强，看什么？没见过美女演戏啊？金昭远，那你倒是挺会演，我差点就信了。
江大律师不是挺厉害的吗？人家都欺负到家门口了，就站着挨打啊？习惯了。没事，你也看到了，这就是我现在的生活。白天在法庭上装体面，晚上在会所陪领导喝酒，被人骂是骗子，是不是和某人同名？其实你可以不接这种案子的。不接？不接怎么能扳倒那些恶霸？不接怎么能查清楚的？查什么？没什么。金朝阳，我不再是那个4年前只需要被你保护的小哑巴了。为什么？为什么？为了不再被人轻易抛弃。准备好了吗？现在只能往前走了。沉默。宋金小姐从后门出。是。未婚妻怎么可能呢？新闻是演给我们看的，我们就是当姐夫了。你说哪种啊？不管是哪种，孤狼难抓，护食的狼，你一动他的食，他就乱了。你最近想的比以前多了。周宇不是快回来了吗？他心里应该还有金兆元吧？护食的狼，你说的是江晋野？还是你自己啊？哎，饶总，哑巴变律师，还真是人才啊！哼，就是放错了位置。张仁姐，星星刚刚吃过药了，画了会儿画，那我就先走了。辛苦了，路上小心点。星星今天玩什么了？画画了，我看看，这个是谁啊？星星，是星星啊。那这个呢？星星的失语和当年的污染有关，环境诱发了症状。如果能给他一个极度稳定的家，他有可能慢慢恢复。有可能。星星这种情况3个月内没有改善，可能需要重新评估寄养环境。已婚家庭优先，你目前的状况一条都不符合。江晋野，原来你早就知道。
街角咖啡店装进你脸底，慌乱中碰到咖啡家的金昭元，你在干什么？能自找着别叫话题。朋友圈反复刷你的动态，对话框写了又开，情绪难猜。可以陪你共这。来，喂，靠近点儿，下一下啊！老板，您现在的演技，奥斯卡都签您做小金人。什么演技啊？村民闹事儿啊，金小姐出来护肤那段，嚯，那一声“老公”叫的，我隔着3条街都听见了。您是怎么做的？计算那么准？村民是真的，闹事也是真的，只不过我没让人拦着而已。高，实在是高，既测试了金小姐对您的心意，又让全江城人知道金小姐是您的人了，一箭双雕啊，老板。要点钱吗？不嫌不嫌，我就是替您高兴。不过，来了个劲敌，他把外甥周宇从美国叫回来了，还高调宣布让周宇当四民村项目的总设计师。那个草包，对，应该是你们原来的校友。您说巧不巧？这周宇都4年没见金小姐了，一回来点名要用的。他答应了吗？王德发那边已经接单了，金小姐那边应该会去。不过老板，您放心吧，金小姐那么聪明。飞车啊，您要去？今晚不是约了环保局李局吃饭吗？聊聊四民村检测的事儿。奖金还要吗？老板，我错了，车已经备好了，您赶紧出发。怎么样？这个规模确实特别大，特别好。看看这露天泳池，我到时候让四民村的村民只要一抬头，就能看到天堂。过来，这个天堂确实很好，蛮好的，蛮好的。然后就，你们先看看，我还有事儿。金大小姐，多年不见，怎么更素了？比不上周大设计师啊！这么多年不见，还是如此的光彩照人。哎，你这衣服面料应该是意大利闪耀银河系列吧？哎呦，我前2天在杂志上看到，我还以为是舞台戏剧服，就得你这种艺术家穿。还是你会夸人啊，金昭妍。当年你要是跟了我的话，哎，提当年干什么呀？周大设计师现在的派头倒是让我刮目相看。还有更刮目相看的。你看，四民村改造项目核心区，我亲自设计的宇光艺术中心。周大设计师啊，把村民的房子都推平，建这么大一玻璃房子，哇，周宇，你这个艺术理念真的一如既往的超前。哎，要不这样吧，你明天带我去现场看看，让我也领略一下周大设计师的艺术抱负。红叶现在各种防我，拿这个傻子当挡箭牌，说不定能进去。你愿意去？太好了，这样，我明天亲自开车接你。哎，不用，你把地址发我，我自己去就行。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喝酒，让我见识一下周大设计师的酒量是不是和自己的艺术一样惊人。行。赵岩，哎，赵岩，哎，
呦，我告诉你，你当年要是跟了我，你至于吗？现在，哎呦，正好。哎，我就是说，当年你爸那个事儿，就缺个明白人。你爸要签了字，至于吗？啊，真不至于。签什么字啊？误认报告。少爷，你跟我吧，好不好？咱俩在一块儿，我不想你受苦，你要开心，我把这推了，我推从前，好不好？你喝多了，走吧，走。我没。哎呦，你喝多了。没有。先走。赵岩，我真的，我喜欢你，赵岩，咱俩在一块儿行不行？好了，喝多了啊。没事，我没醉，我能走直线，我推你看啊，你看直不直？有，我能走直线，疯了吧？会不会开车？上车。喂，小袁，你是不是故意的？周大设计师啊，我就是故意的。你站着别动啊，站好了啊。赵岩，你别跟他走。赵岩，你不是送我回？行啊，你等着。好玩吗？他搂你腰，牵你手，在你耳边说悄悄话，秦昭阳，好玩吗？江静，我只是什么呀？只是觉得自己没有结婚，只是觉得自己可以用美色去换取新闻，只是觉得我是一个无能的丈夫，需要自己的妻子用身体去赚钱啊！你是不是忘了呀？我们已经结婚了，你是我江继野的妻子啊，你是我在民政局红布前发誓要共度余生的人啊！你到底有没有考虑过我呀？江继野，你听我说。我却停在江继野，你弄疼我了。我要让你知道是谁在帮你，是谁在吻恋。江继野，你到底是谁的太太？江继野，你用力。江继野，你冷静一点。江继野，你冷静一点。江继野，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是我没有考虑到你的感受。几经周瑜，谁会觉得可能是有机会？只有我才是你的机会。你可以完全信任我吗？我相信你，我一直相信你。你确定？你确定？我们结婚了，我是你的妻子，你也是我的。你说的，
金兆元，欢迎回家。四明村那几个刺头怎么处理的？还剩一户，牢里头有影无迹。想办法。队长，有人欺负我。你多大了？金兆元身边那个跟屁虫，他撞我，他开车撞我。撞到了？没撞着，但他威胁我，他当着赵元的面威胁我。赵元明明是喜欢我，他一回国就来看我，他还夸我设计图好看，他让我送他回家，这不明摆着的吗？你知道你最大的优点是什么？低调。你说的那个人长什么样？今天他做了个发型，有刘海，长得还行，哎，但是肯定是没我帅的啊，舅舅。他就是江靖野那个律师。啊，这不可能！靖野，江野，当年那个小哑巴，周元养的那个。哦，我就说呢，怎么那么眼熟？那个话都说不清，被我扒衣服的小哑巴，就他还跟我争招元呢，配吗？配个嘚儿啊！他就是招元养了一条狗。哎，就是现在我在了，招元不可能再多看他一眼。既然他这么深情，那就让他的寻爱之路再谈可惜。舅舅，有我啊！你放心，明天我就约他看项目，我肯定把他搞定。是吧？好好陪陪他。到时候这个项目做成了，这块地由你来设计，到时候他自然就知道谁才是配得上他的。舅舅，我肯定让招元知道，对我刮目相看。那江靖野那边，让他知道，深情是要付出代价的。我来安排，让他安安静静的做回哑巴。你也来一点，要不等我手上粘的全是面，是不是？全整手上了。这是？走啊，这个行李你们的，搬回来住哈。你做什么呢？面条。我来做。哦，懂啊。星星，你的意思是不是想让爸爸和妈妈像这面一样的，永远的不分开？哎，你真恶心！星星的意思是让我们啊。真让我一个人去啊？嗯。不怕我被他拐跑了？哼，他呀，他除了会画一些玻璃房子，还会干嘛？哦，人家可是国际大奖得主。
那是他花钱买。明白，你一点也不吃醋。哎，那个，就是有事随时联系我，我第一时间出去。走了。周岩，你看看，我要在这建一个全玻璃的光影中心，到时候我要第一个邀请你。你不是采样去了，怎么在这儿啊？他刚才想拿你手，可以。所以今晚回去你要补偿我。谁呀？看清楚没有？谁？道歉了，走了。道歉就让走了？哎，小人我不值得周大设计师动气，不知道。也是啊。哎，行，你不是要请我吃饭吗？走吧。走。周岩，敬我们，重逢。来，这么巧啊？臭人，谁让你进村的？啊，四民村联合委托书，他们让我过来。赵岩，我跟你说啊，这个人咱还是离他远点好。原先他装哑巴包通经，现在能说话，我天天在这听。是啊，一个人从不能说话到能说话，这得经历多少呀？多吃点。可能是遇到想哭的人，哑巴也想说。心机男，哎，周岩是什么身份？金氏大小姐，她怎么着是命？多余。你找我来是吵架的，叙旧的。哎，吃饭。好嘞，吃鱼来。哎，等一下，我看了哈。咱这是人工养殖的鱼吧？我看那菜单上明明写的是四民村水库野生鱼，这拿养殖鱼来替代野生鱼，这属于虚假宣传，消费者能申请3倍赔偿。哎呦，谁跟你说养殖的？啊？那你怎么证明不是啊？证明是吧？行，我现在就给你去捞，跟现在走。现在就捞！我也不知道4年不见怎么了。哎，去拿证了。啊，已经送进，放心。可是这4年，我也偷偷送检过很多次，每一次机构都被收买了，就说欠钞票。我这次请的是国外的独立检测机构，不给任何人动手脚的机会。这一次，谁也别想拦着我们。这会儿应该差不多了，回去看看。你有什么事儿，随时电话或联系我。走了。希望周宇再聪明点儿，帮我一把。爸，这曾经都是你的心血。金昭远，你怎么进来？李总，您认识他？当然认识。
这就是金建业的女儿，就是当年金氏化工厂的金建业。金建业的女儿，她来我们村干什么？我跟你们讲，想当初就是他爸害得我们村臭名远扬，没人敢来投资，也没有收入了。他现在又来干什么？昭远啊，你爸当年做的事，村里人都知道。现在你偷偷摸摸的进来，乡亲们会怎么想？偷偷摸摸的来，肯定是来搞破坏的，让他滚，让他滚，让他走，说不定是来毁灭证据的。我不是来搞破坏的，我只是想回来看看。乡亲们，我们虽然是老同学，我也心疼。但一码归一码，他爸当年排放超标，导致水质污染，所有的商业地产开发商一夜撤走，我们村一蹶不振。乡亲们这么多年受的委屈，算什么？真的是这样吗？我想知道真相。真相就是你爸害了全村人。超远，接受现实吧。乡亲们，让他滚！干嘛？都围着干什么呀？周宇，你干什么去了？我得证明一下呀，我们村的鱼绝对纯天然。你看这鱼多大？周宇，这鱼是水库里的啊，纯天然，绝对没有污染。不可能啊！这水库铅超标，鱼根本活不了，就算是活了，它也长不大。李总，你不是说水库铅超标吗？如果铅超标，鱼长不大，那份报告是假的，水库里面根本就没有污染。这么多年了，水质可能早就恢复了。铅不是有机物，它不能自己消失啊。那份报告是假的，当初水库就没有污染。金昭元，你一个记者，你懂什么？报告是假的，水里面没有铅超标。你们谁来回答我？如果铅超标，这鱼能长这么大吗？能吗？各位，脑子呀笨得流油啊！超没超标，拿去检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吹鱼，说错了，科学的问题科学解决，是吧？金昭元，现在已经不是在学校，不是你会挥手就能替你冲的女儿。你以为你还能像以前一样目中无人，呼风唤雨？别挣扎了，输定了，你那个爸也输定了。这么多年的眼泪，我根本就没有比过，哪里来的输？乡亲们，他就是来替他爸翻案的。你要是信了他，赔偿款全泡汤。他就知道没人子没了，地也会没。那可不行！还愣着干什么？他给我赶出村子！让他！让开！我差点忘了呼吸，梦太深，我差点不。是吧？怎么样？张律师，这真快。怎么？害我的金主吃亏？金章宇，你当年包养他的事情，还以为没人知道呢。为了穷钱，一个富家女，供了他吃，供了他穿，供他上学，现在他回来了，替你翻案。你们俩这算法真够响。
乡亲们，一个被包养的小白脸，一个要翻案的大小姐，他们拿出来的证据，可信吗？不过是肉体交易换来的几张纸罢了。你跟谁？你就胡说了吧？李总，您刚才说我是被包养的，那您有证据吗？如果没有证据的话，我可以根据《治安管理处罚法》第42条追究您的法律责任。乡亲们，是你们让我来调查四民村污染案的，对不对啊？对，江律师是来法律援助我们的。哎，李总，你听，我代表的是四民村的村民。乡亲们，这个是欧洲来的第三方检测公司最新出具的报告，他会告诉你们到底有没有污染，到底谁在说谎。我想有些人要多睡几天不安稳的觉了。听证会见。等一下，顺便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太太金昭媛，合法的。所以李总，您刚才说的包养一词，我劝您还是收回，不然这诽谤罪、侮辱罪、伪造检测报告、捏造污染事实、骗取征地补偿，这些加起来能够判多少年？您应该比我更清楚。结婚了啊？你感兴趣啊？想喝喜酒啊？那回头我让我太太时间地点发给大家，欢迎大家来做客。周宇，谢谢你的鱼。什么啥？一块结婚？那我想你。你看钱，我就结婚。江金爷，怎么了？你今天太帅了。我知道。我想去个地方。我爸没有错，是你们造成害了他，妈，是你们。状元，爸没事，都解决了，就是换个地方出差。这卡里的钱你拿着，出国读书，先别回来。不要，爸，我们一起。傻孩子，听话，爸就这出趟差。爸，你说都解决了，骗子！你跟我说出远门，去哪儿啊？天堂吗？金建业，骗子，就不能等我长大吗？还有，江晋爷，你也是个傻子。江晋爷，我在。对称男神，大律师，
你为什么回来啊？为什么招惹我呀？来，我是扫把星，谁沾上我，谁倒霉的。我爸沾上了，没了。我妈沾上了，土疯了。星星沾上我，被扔了。你呢？你为什么回来呀？你为什么呀？你说话呀！你说话呀，小哑巴，小哑巴，你说话为什么呀？傻子。你的。你才不是什么扫把星呢。那是什么？你是我的命。No doubt, at least that is my view. 我靠！小吴。张云姐，我刚把星星哄睡就出来了，你们回去小声点啊，别把他吵醒。说完了。星星，你是做噩梦了是不是啊？没事啊，星星，喝梦。哦，好，叔叔跟你讲啊，走。喂，是不是讲这个呀？哎呀，这个是吗？哎哈，从前呢，有一只小兔子。它叫做星星，它很小的时候家就被一场大风给刮没了。星星兔子在雨里发抖的时候，路过一个姐姐，她把兔子抱起来，用外套包住它，说：“别怕，我带你回家。”再后来呢，那个姐姐变成了妈妈，她给小兔子做饭、洗衣服，陪它看病，教它画画。小兔子不记得那场大风了，但是它记得。妈妈的手很温暖。后来呢，家里又来了一个人，那个人不会讲故事，也不会哄小兔子睡觉，他只会站在远远的地方，等着兔子愿意叫他爸爸。睡着了他。国外的检测报告，他们已经拿到了。当年的那些旧账，他们也快发出。你爸当年经手的那些事情，你也是知道的。你爸爸在疗养院躺了这么多年，也醒不了，
也说不了话啊。有时候物尽其用也是一种选择，你说呢？他们说水里没有铅，对，是没有，可是有别的呀。到底谁拍的？还用我说吗？这是你的选择。你爸爸一个人下了水，把事揽了，总比我们都下水要强啊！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我一直都是看好你的。下个月你父亲的疗养费就看你了。听说了吗？四明村的村民在那儿闹呢。说姜律师接这个案子啊，是为了给某人他爸洗白，可不是吗？到处说自己是姜太太，连个专访都搞不到，倒贴啊！跟我过来。招远呐，这做人呐一定要实在。你既然跟姜律师没有任何关系，你就不要满世界的说大话。我们报社还指着这些广告费，我这也是为你好。你说你一个女人，自己一个人带着一个孩子，这姜律师跟我们不一样，他不是我们世界的人，你就别多想，好好工作就完了。金记者，这说好的专访一直让嘉宾在外边等着，不合适吗？这姜律师，哎，不是专访。哎呦，王主编，我看您刚才正教育我，做人要实在，我觉得您说挺对的，没好意思打断。哎，是。这专访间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里边请。姜律师，里边请姜律师。姜律师您好，我是今天对您进行专访的记者金昭元。那么今天非常有幸能邀请到您，想问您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样的原因让您去接触四明村的这个案件呢？有人跟我说过一句话。您说。他说希望世界和平。我现在想起来，好像确实有点道理。四明村的村民可能被一个谎言给困了10几年。我给大家讲个故事吧。从前有个村子，村口有棵老槐树。有人说这树病了会倒，会砸死人。村子里的人哭着背井离乡。到后来呢，又有一个人拿着尺子量了这块地，说这地归他。可是没人知道，这树其实只是被人下药了，很快他就能自愈。真正的救世主不是别人，是你自己。命运要把握到自己手里。四明村永远是大家的家。姜律师说的是真的吗？他说他从来没病过。那么下一个问题想问您，为什么决定接下四明村这个案件？有人跟我说过，说这世界上有些东西比饭碗更重要，我想试试。还有人问我，他说你接这个案子到底值不值得？我想说，有些仗我必须打，有些人我也必须护。我和我的太太，谢谢大家的等待。一切结论，我们周一庭审会见。等等，姜律师居然结婚了！这是是跟那位女记者？
是金建业的女儿吗？哦，哎，他说我们不要搬家了耶！真的吗？不要搬家了，搬家了！哎，你听听，哎，不要搬家。我故意的，故意的。据了解，这名自闭儿童，其生母正是当年四明村污染案的举报人之一，而收养他的正是当年金氏集团的独女。是否存在以收养掩盖真相的动机，目前仍在调查中。我知道了，我会处理的。你爸死了，你怎么还活着？你这个女人！四明村的罪人，这里不欢迎你。绿贤那边怎么说啊？还在调查，还没有一个定论。没事的。让他没事儿。四明村污染土地改进正式核查听证会现在开始，申请人对异议，几个意见。主持人、检察官、各位听证员，大家好。本案核心举证一共有3组：第一，当年原始检测台账证明报告数据有篡改和伪造的痕迹；第二，我方委托国际 ISO 17025资深实验室出的独立检测报告，四明村水质的确存在重金属超标，但是其元素与金石化工厂的排放物完全不匹配。第三，第三方检测机构与涉案企业的资金来往，证明当年的检测报告为有偿出具。污染的确属实，但是污染源并非是金石化工厂，是谁？报告上有指得很清楚。胡说，他就是金家请来的，那报告都是假的。我家娃铅中毒说不了话，全是金家祸害的。对，主持人，我们村民代表申请暂停这个江金野的辩护权利。我实名举报，江进野收受金昭元的不正当利益，违规代理。主持人，举报材料已上交，根据程序规定，涉案律师应该被暂停参与本次听证会，等待核查。经合议对江野律师的实名举报，需及时核查，现决定暂停本案代理职责，退出代理席，等候调查处理。各位，你们可以暂停我的代理资格，但是暂停不了真相。稳了。主持人，申请人无代理律师，我方请求听证会未强制要求委托代理，当事人可自行陈述举证。程序继续。我是村民代表金昭元，我父亲金建业也是。4年前，
我父亲发现思明村的水质有问题，第一时间主动掏钱为村民安装净水设备，掏钱进行检测。他跟我说过一句话：做生意可以亏钱，但不能亏良心。后来他被逼跳楼，所有人都跟我说他是畏罪自杀，我不信。我查了4年，67次检测，我面对的是被赶出村子，被截停样本，被质疑，被骂，但是我没有停，我为的就是这份良心。你们说江律师收受利益，可他明知道接下这份案子会得罪人，会丢客户，会被排挤，可他依然接了下来，为的从来都不是钱，是良心。这份良心，你们谁有？妈妈不哭。妈妈。妈妈不哭。这孩子会说话呀？不是说污染害的不能说话吗？那当年的报告有问题啊。老李那边可以给他留口气，又不能说话，又得活着，才是能看到他的休息。主持人，我请求补充提交关键性证据。请说明证据内容。这里面是原始的真实检测数据，伪造证据的资金流水，还有涉案人员的沟通记录。当年的报告是伪造的，金杰也是被冤枉的，我也参与其中。李伟，你疯了吗？知道你在说什么了吗？知道，我在陈述真相。这根早花掉了。你说的对，本来就没有输赢。肃静，证据接收登记，听证程序终止，涉案线索移送执法机关。爸，你看这片地还是那么绿，它很好，村里的人也很好，你种的那棵树也还在呢。爸，你的清白我还给你了。爸，这是星星，他不爱说话，但是他什么都懂。你还记得吗？这是江静野。就是当年的那个小哑巴，我总欺负他那个。他现在可厉害了，是个大律师，谁都怕他呢。唉，爸，我记得您之前总说，张元，你太横了，以后没有人敢要你。现在有了。而且他也挺横的。爸，
有他在，我就还是那个敢做敢当、天不怕地不怕的小丫头。因为他接棒了，还给我底气了。金叔，您放心吧，我一定会照顾好他们两个的。爸，爸。啊！小哑巴，你以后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啊？可能会变得小生流氓。哎，说不准你还能成为一个大律师呢。到时候你就买一个特别大的房子。我要是到时候落魄了，我就去吃你的、喝你的、住你，行不行？我的就是你的。学姐呢？我啊，我的心愿是世界和平。这眼神给我。对，小爷我这么花，对，门一关，你这么快？周宇，暴击2。谢谢你的鱼。来，停这边。哎，关机。